记者杨国文台北报道，某食品公司张姓少东的蓝姓前妻被控趁离婚前拿张的存折和印件张提领610万元，一审被判刑，高等法院经首度开庭，蓝女否认犯罪，法官劝双方可就金钱方面再协商，但建议蓝女应理性思考如何解决才对，人生还很长，不为此而纠结。张姓少东和蓝姓前妻在2006年结婚，但婚后感情不睦，去年3月经高等法院判准离婚。不过张姓少东指控和前妻在离婚前就感情破裂，曾发微信告知台北房子的钥匙换过了，也交代警卫了请不要回来住了，但他却在2013年11月12日进到住处，拿了他存折和印件章后盗领610万元存款。不过蓝女辩称当时两人还是夫妻，本就互为代理人，她领款是经过特别授权，钱是用于她与三名子女在中国的生活开销，不是诈欺取财，也没有伪造文书。但张姓少东反驳，称婚后两人金钱是各自管理，子女的生活开销另外处理，并说当国泰世华银行板东分行账户被提领160万，建国分行账户遭领450万元时，还以为是网络被盗用，他专程回台问李专，才发现是前妻去两家分行临柜提款，因而提告。台北地院考量蓝女有子女要抚养，判她10月徒刑，缓刑两年，缓刑期间交付保护管束，并提供60小时义务劳务，参加两场法治教育，蓝女提领的610万元也需没收。高院经开庭前特别讯问双方事情是否尽量单纯化，不要开放旁听，张姓少东的告诉代理人赞成，并表示之前都是蓝女主动联系媒体，似有意塑造丈夫有小三家暴形象，造成家属成员形象大伤，并批评他对家属探视小孩抱持敌视态度。但蓝女否认犯罪，并表示张姓前夫住的房子是两人婚后一起买的，法官亦有所指的劝蓝女，这件案子也已经过了4年，她还年轻，有许多梦想等着去实现，人生不应为此纠结，希望她好好思考的是如何解决。